晨醒来，音乐停止旋转，留下一大片空白。灰色的街，阳光没有温度，对街的女孩悠悠哉哉，没有束缚。什么？该要继续下一个开始，还是停留？为什么？给一个理由，不要继续这样的生活，这样的生活。黑白的城市，夜晚醒来。孤孤单单。